对于鸡蛋这个最常见的营养补品，想必大家都不陌生吧？鸡蛋似乎和什么菜都可以配伍，做出来都很好吃，而鸡蛋也可以单独烹饪，也是营养美味的。鸡蛋也不贵，是寻常百姓都能接受得了的营养食品，家家几乎都会备点鸡蛋，作为早餐，作为平时炒菜、糕点食材。鸡蛋含高蛋白质，还含有人体必需的氨基酸、卵磷脂以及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等，好消化好吸收，可以提高记忆力，降低患心脏病的几率，保护视力，还可以减肥瘦身。所以每天早上吃上一个鸡蛋是非常好的营养补充。鸡蛋虽好，但是有五点禁忌也是大家一定要注意的，如果吃错了，那可是会起反作用的，起不到营养补充不说，还有可能对身体健康有损害。早上常吃鸡蛋好处多，但五点禁忌早知为好，疏忽的人或许已吃亏。早晨吃鸡蛋的五大禁忌。禁忌一，不要空腹吃鸡蛋。早上起床，很多人会选择吃个鸡蛋当早餐，觉得非常有营养，但是因为空腹时人体最需要补充的是葡萄糖，要尽快给身体提供能量。虽然鸡蛋里含有优质蛋白质，但是在空腹情况下食用会发生糖原异生反应，蛋白质会被肝脏转化为糖原和葡萄糖，以满足身体最需要的物质。那么我们想通过鸡蛋补充蛋白质的想法就会落空了，白白损失了大好的优质蛋白质。而且空腹情况下吃鸡蛋还会使得摄取的蛋白质分解出尿酸和氨气等对身体有害的物质，所以早上可以先进食些杂粮、谷物物等，然后再吃个鸡蛋作为营养补充。早上常吃鸡蛋好处多，但五点禁忌早知为好，疏忽的人或许已吃亏。禁忌二，有豆浆冲鸡蛋。有些人认为豆浆有营养，鸡蛋也有营养，将二者冲到一起喝会营养加倍，但是豆浆的温度不足以将鸡蛋冲泡熟，这样鸡蛋中的细菌和致病菌过敏源就不能完全被杀死，这种吃法就有可能给健康带来危害。早上常吃鸡蛋好处多，但五点禁忌早知为好，疏忽的人或许已吃亏。禁忌三，吃生鸡蛋。早晨还是有很多人喜欢吃糖心鸡蛋，就是鸡蛋不煮熟，蛋黄还是一体状态的那种鸡蛋，这种吃法可是营养吸收率最低的一种吃法。首先，鸡蛋外表看有蛋壳包裹，好像里面不会受到污染，实际上蛋壳上有许多肉眼看不到的小孔，许多细菌、病毒会通过小孔进入鸡蛋内部，吃了未煮熟的鸡蛋会造成肠道疾病，有可能还会引起食物中毒。其次，生鸡蛋里含有抗生素，会抑制人体的正常吸收，长期食用会使得身体吸收生物素匮乏，会食欲减退，没有力气，肌肉酸疼，皮肤产生皮屑等现象。最后，吃过生鸡蛋的人会知道，生鸡蛋是很腥的，大多数人吃了会出现恶心、呕吐、难受。早上常吃鸡蛋好处多，但五点禁忌早知为好，疏忽的人或许已吃亏。禁忌四，吃完鸡蛋后吃消炎药。因为鸡蛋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吃完后立马吃消炎药会增加肠胃负担，影响药效，所以要吃消炎药最好在吃完鸡蛋半小时或一小时后再吃。禁忌五，吃鸡蛋不吃蛋黄。有些人是觉得吃蛋黄噎不爱吃，还有的人认为蛋黄含胆固醇高，怕发胖或是导致高血脂等病，其实这样吃就等于没吃鸡蛋一样，起不到应有的营养补充效果。因为大部分营养物质都是在蛋黄里面的，而且蛋黄中的胆固醇对血清胆固醇的影响是微乎其微的，
完全可以放心的吃一个整鸡蛋。早上常吃鸡蛋好处多，但五点禁忌早知为好。疏忽的人或许已吃亏。看完这些吃鸡蛋的小常识，想必大家更加知道了要如何吃好鸡蛋了吧？虽然每天早上吃一个鸡蛋，对身体很有益，但若是忽视吃鸡蛋的禁忌，很有可能是一直在养病哦。因此，建议大家日常生活中的一些小事一定别忽视，只有重视起来，才能吃出